说养儿养女为了防老，可你总说自己过得挺好，辛辛苦苦把我养大，我却没在你身边尽孝。你们一定要把自己照顾好，等我成为你们的骄傲。看着你们黑发变白发，我怕你们再等不了。是不是我们都不长大，你们就不会变老？是不是我们在撒撒娇，你们还能把我举高高？是不是这辈子不放手，下辈子我们还能遇到？下辈子我一定好好听话，不再让你们操劳。